好，继续关注朝鲜半岛局势。自韩方无人机近期连续3次飞入平壤市中心，朝鲜炸毁3·8线附近与韩国相连部分的铁路和公路后，朝中社在报道中首度表述，朝鲜宪法规定韩国为彻底的敌对国家。 据新华社援引朝中社17号的报道，朝鲜在南部边境的东西部地区完全封闭了连接韩国的公路和铁路。报道引述朝鲜国防省发言人公布的消息称，15号中午，朝方以爆破方式完全封闭了江原到高城郡干湖里一带的公路和铁路60米区段，以及开城市板门区东内里一带的公路和铁路60米区段。报道还表示，为永久加固朝韩边界的要塞化，朝鲜将继续采取相应措施。 值得注意的是，朝中社在报道中表示，这是根据把韩国规定为彻底的敌对国家的朝鲜宪法，以及因敌对势力的严重政治军事挑衅行径，导致局势逼近不可预测的战争边缘而产生的严峻安全环境下采取的必然且合法的措施。 外界注意到，这是平壤首次证实，朝鲜通过修宪明确将韩国定义为敌对国家。 自1953年朝鲜停战协议签订后，朝鲜与韩国打交道的方式，在过去几十年里虽然经常出现大幅摇摆，但核心思想一直围绕半岛统一是爱国，分裂是卖国的统一任务。关系缓和时期，朝韩间也时常进行对话，讨论用各种方式实现半岛统一的可能性问题。但就在去年12月，朝鲜国务委员长金正恩在党内会议上发表讲话称，北南关系再也不是同族关系、同志关系，而且完全固定为敌对的2个国家关系，战争中的2个交战国关系，并于今年1月表示将正式开始使用大韩民国称呼对方，同时指出要修改宪法，不再将韩国视为和解与统一的对象，而是规定为彻底的他国，最为敌对的国家。 此后，朝鲜于本月7号至8号召开最高人民会议修宪，但一直未曾公开关于南北关系及统一等事项的具体变更内容。而朝中社此次关于完全封闭朝韩边境公路、铁路的报道中，则证实了朝鲜已经完成宪法中关于韩国的描述。第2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朝鲜和韩国就是2个不同的国家了。从目前的情况来看，由于朝鲜修改了宪法， 把跟韩国的关系表述成敌国之间的关系，那么我觉得呢，这个呢，它不仅仅是一个政治宣示的问题，它是一个根本性的国家定位问题。韩国方面谴责朝鲜在宪法中将韩国列为敌对国家，称其为反统一、反民族的行为。韩国统一部表示，韩国政府将对朝鲜的任何挑衅予以严厉回应，并坚定不移地推动基于自由民主基本原则的朝鲜半岛和平统一。 针对半岛局势升温，17号，韩日副外长在首尔举行会谈，探讨应对朝鲜问题的合作方案，并就各种热点问题交换了意见。双方还讨论加强高层交流和国际合作的方案。此前一天，美日韩第14次副外长级协商会议在首尔举行，三方强烈谴责朝鲜，指控韩国无人机渗透至平壤，并炸毁韩朝连接公路等，加剧半岛军事紧张事态的行为。美国副国务卿坎贝尔在共同会见记者时表示，朝鲜挑衅令人 十分惊讶，还称坚决支持和平的半岛再统一。韩国副外长金轰军称，将维持坚固的韩美联防态势，予以果断应对，并在韩美日紧密合作的大框架下加强安防合作。 韩国外交部16号发布消息，为弥补对朝制裁监督机制的缺失，韩美日等11国成立不受安理会制约的多国制裁监测组。此前，联合国根据2006年安理会第1718号决议，成立了朝鲜制裁委员会，旨在回应朝鲜进行的一系列核试验和弹道导弹试验。但由于俄罗斯今年3月在针对延长该委员会专家小组任内的表决中投了否决票，小组于4月30号任期结束并解散。 坎贝尔称，尽管联合国专家小组已解散，但所有与朝鲜有关的联合国安理会决议仍然有效，所有联合国成员国都必须执行这些决议。 为填补监督漏洞，韩国、美国、日本、法国、英国、德国、意大利、荷兰、加拿大、澳大利亚和新西兰共11国，在联合国框架之外另行成立多国制裁监测组。预计该监测组将扮演朝鲜制裁委员会专家小组的角色，实时监控违反和规避对朝鲜制裁的活动，共享相关信息，并发布成果报告。它不受联合国安理会的这种监督控制。 所以我们说的话呢，从整个这样一个监督机构来讲的话，实际上呢，对于朝鲜不会有太大的作用。
从本质上来讲，属于在这个问题上的节外生枝。中国外交部发言人17号就相关问题表示，中方关注半岛局势发展，希望各方共同努力维护半岛和平稳定。我们在半岛问题上的立场是一贯的，我们始终认为维护半岛的和平稳定，推动半岛问题政治解决进程符合各方的共同利益，也希望各方共同为此做出建设性的努力。自欧盟方面宣布延期元计划在9月25号对中国进口电动车加征关税的投票以来，20多天时间里，中欧技术团队在比利时布鲁塞尔进行了8轮密集磋商。代表12家中国电动车企业进行谈判的中国机电产品进出口商会16号晚表示，经过艰苦努力，双方取得了重要进展，但还存在重大分歧。商务部17号例行记者会透露，中方已正式邀请欧方技术团队尽早来华，继续下一阶段磋商。中国机电产品进出口商会16号晚发表声明指出，商会按照本案调查程序要求，于8月24号代表企业向欧委会提交价格承诺方案，但8轮密集磋商后，到目前为止，磋商仍未达成双方均能接受的解决方案。声明中说，欧委会在与中方磋商的同时，又单独与部分企业进行价格承诺谈判。中国机电商会认为这属于差别对待，不利谈判达成共识。首先，目前单独谈判的企业均在已授权中国机电商会的12家电动汽车企业集团之内，且所有授权企业一致同意作为一个整体参与中国机电商会的价格承诺申请。其次，商会向欧委会提交的价格承诺方案已涵盖所有授权企业的方案，并无必要再单独申请。最后，考虑到欧委会在本案初裁和中裁披露中将企业集团及关联公司作为一个整体进行税率裁定，那么无论是征税措施还是价格承诺，对于企业集团中的所有生产商都不应差别对待。如果欧委会执意单独与个别企业开展价格承诺谈判，很有可能存在以双重标准甚至多重标准区别对待企业的问题。中国机电商会指出，欧委会与企业单独开展价格承诺谈判，将动摇谈判的基础和互信，给双方磋商带来干扰。目前，中欧价格承诺磋商时间紧迫，同时谈判也将分散资源，延误磋商进程。中国机电商会将尽最大努力，继续带领企业做好价格承诺磋商相关工作，切实维护行业企业利益。因为如果当这个应诉的这个企业形成合力，就形成一个集团来进行反诉的话，可能会导致这个欧方在这个调查过程中，它的这样一个打击力会下降。正因为这样，所以说那个欧方往往会采取各个击破，然后呢针对就等于或者说是一起一个税率，一起一个政策来调查。这样的话就是希望由此来让这个被调查企业们相互之间都为了实现自身的利益而来可能会牺牲其他的利益，以此来实现一个各个击破。17号，商务部发言人何亚东也在例行记者会上回应此事。目前为止，中方已展现最大诚意和灵活性，双方在一些领域已取得重要进展，但由于欧方始终未积极回应涉及中欧业界核心关切的问题，磋商还存在重大分歧。中方已正式邀请欧方技术团队尽早来华，继续下一阶段面对面磋商，并为此做好了一切准备，正在等待欧方回复。自今年6月底以来，中欧双方就电动车反补贴案已经进行了10余次司局级技术磋商和2次副部级磋商。9月19号，商务部部长王文涛和欧委会执行副主席兼贸易委员东布罗夫斯基斯举行全面、深入、建设性的会谈，双方明确表达了通过磋商解决分歧的政治意愿，一致同意开启避免贸易摩擦升级的价格承诺磋商。自9月20号开始的20余天中，中欧技术团队在布鲁塞尔共进行了8轮密集磋商，直至10月12号，中方团队才返回国内。中方在这个问题上，他的诚意是满满的，所以我们才和欧方展开了大规模的这样一个商谈。这个欧方，我个人觉得，一是他的自己的这个要价比较高，另一方面，我觉得他也一直在等待一个，或者说一个跟美方的这样一个战略的协调。谈判过程中采取的是一种拖延的这样一个谈判策略，以此来
和美方进行一个政策协调。针对中方会不会考虑提高对大排量燃油车关税，何亚东表示，中方正在研究提高进口大排量燃油车关税等措施，将综合考虑各方因素后慎重作出决定。值得一提的是，由于豪华轿车都是大排量，因此这一税种又被称为豪车税。在酝酿多月，并在近期携胜利计划接连访问美欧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16号在乌克兰最高拉达发表演讲，介绍了胜利计划。对此，俄罗斯方面回应称，乌克兰应该认识到所谓的胜利计划将徒劳无功，这是乌克兰的灾难计划。泽连斯基介绍，胜利计划包含5大关键点以及3个秘密要点。计划的核心是乌克兰希望被邀请加入北约。此外，该计划还概述了加强乌克兰国防、实施非核战略威慑方案以及发展乌克兰经济等方面内容。此前曾有媒体披露，乌克兰方面正在进行有关向俄出让部分领土以换取乌克兰加入北约或获得其他安全保障的秘密讨论。但泽连斯基重申，乌克兰不准备进行冻结冲突或任何涉及领土或主权的权衡。他还强调，如果胜利计划能得到支持，乌克兰不迟于明年可以结束战争。Якщо почати рухатися цією ідеєю, з цим конкретним планом перемоги саме зараз, то може вдатися завершити війну не пізніше, ніж наступного року. 就泽连斯基提出的胜利计划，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回应称，现在讨论这一计划还为时过早，乌克兰政府应该清醒过来。认识到这些计划是徒劳无功的。Там может быть иной план, который может быть действительно мирным. Это осознание киевским режимом бесперспективности той политики, которую они проводят, и, скажем так, понимание необходимости протрезветь и осознать те причины, которые привели к вот этому конфликту вокруг Украины, который сейчас идет. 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洛娃说，泽连斯基胜利计划是将北约推向与俄罗斯直接冲突的计划。他还说，这不是胜利计划，而是乌克兰国家和人民的不幸计划。То есть он подталкивает натовцев к прямому конфликту с нашей страной и опять настаивает на том, чтобы получить разрешение на использование дальнобойного оружия по территории России, прекрасно понимая, по крайней мере, те, кто писали ему эти речевки, осознавали, к чему это приведет, потому что соответствующие заявления российским руководством были сделаны буквально неделю назад. 泽连斯基近期赴欧美游说胜利计划，目标是为未来与俄罗斯的停火谈判增加筹码。但北约国家对泽连斯基的胜利计划反应冷淡。美国、德国、英国、法国和意大利都不置可否。有分析认为，由于俄乌冲突不是美国大选的焦点议题，因此美国政府不可能在选前做出新决定，这也让其他国家陷入安静。有乌克兰国内媒体也不看好胜利计划，认为它更像是发给合作伙伴的一份要求清单，而不是赢得战争的战略。但美方也对乌克兰进行了安抚。16号，美国总统拜登在与泽连斯基通电话后，宣布提供新一笔价值4.25亿美元的新武器援助，包含防空系统弹药、地对空弹药以及装甲车等弹药。面对泽连斯基在通话中向美方介绍最新版的胜利计划，白宫没有正面回应。值得一提的是，乌克兰一名高级外交官当天还对外宣称，如果北约在拜登卸任前向乌克兰发出入约的邀请，将是拜登总统的一份恰当的政治遗产。但观察认为，美方接受可能性很低。北约也对乌方胜利计划仅表示口头声援。距离11月5号还有不到20天，2024年美国总统选举进入到关键时刻。美国副总统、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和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都开始更加频密地参加各种造势活动，希望在最后的时刻为自己赢得更多的支持和选票。近日10月1号，刚年满100岁的美国最年长在世前总统吉米·卡特通过邮寄方式投票支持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卡特的孙子表示，卡特的选票已被提交至佐治亚州的阿梅里克斯投票箱中。根据佐治亚州的规定，选民的亲属可以代其完成邮寄投票。
据了解，自2023年2月以来，卡特一直在接受临终关怀。民主党籍的卡特在1977年到1981年间担任美国第39任总统。当地时间16号晚间，美国副总统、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首次接受了保守派媒体福克斯新闻的专访。值得注意的是，哈里斯在采访中首次和拜登明确界限。Let me be very clear. My presidency will not be a continuation of Joe Biden's presidency. And like every new president that comes into office, I will bring my life experiences, my professional experiences, and fresh and new ideas. 在采访过程中，主持人拜尔就非法移民和跨性别者权利等问题向哈里斯施压，而哈里斯则多次试图把话题转向特朗普，称特朗普不适合担任美国总统。Why is half the country supporting him? Why is he beating you in a lot of swing states? Why, if he's as bad as you say, that half of this country is now supporting this person who could be the 47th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Why is that happening? This is an election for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It's not supposed to be easy. I know, but it's not supposed to be. It is not supposed to be a cakewalk for anyone. So are they misguided, the 50%? Are they stupid? 面对主持人的陷阱问题，哈里斯并没有攻击特朗普的支持者，而是将矛头指向了特朗普本人。In fact, if you listen to Donald Trump, if you watch any of his rallies, he's the one who tends to demean and belittle and diminish the American people. He's the one who talks about an enemy within. 这场采访持续了近半小时，哈里斯和主持人福克斯新闻首席政治主播布雷特·拜尔均频繁打断对方，互相插话，全程充满了火药味。主持人拜尔事后还透露，采访录制过程中，哈里斯团队成员在场外不停用手势示意结束采访。They're giving me a hard rap Well, here. I thank you for the time. I thank you for the time. It's good to meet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You know, I'm talking like 4 people waving their hands, like it's got to stop. So Martha, final, I had to dismount there at the end. There's so many things, and she maybe should do more of these. 外界分析，哈里斯此次在传统上支持特朗普的福克斯电视台露面，被视为是争取独立选民和反对特朗普的共和党选民群体的机会。但舆论显示效果并不佳。虽然11月的大选还没有正式开始，但在外界看来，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的一言一行已经开始宣布美国新总统上任之后将推行的政策措施了。近日，特朗普在接受采访时再次提起了他的保护费理论。此前，他就曾多次表示，那些享受美国保护的同盟国家，如果想要继续得到美国的保护，就必须交付高额保护费。而这一次，他将点名的是韩国。South Korea, I love South Korea. They're wonderful people, extremely ambitious. They have a money machine. We protect them from North Korea and other people. North Korea is very nuclear. I got along with him very well, Kim Jong-un. Yes. But wait, they don't pass anything. And I said, this is crazy. 此外，特朗普在日前参加节目录制时自称试管婴儿之父，针对这一言论，哈里斯发声抨击十分怪异。Oh, I want to talk about IVF. I'm the father of IVF, so I want to hear this question. Donald Trump, I found it to be quite bizarre, actually called himself the father of IVF. And if what he meant is taking responsibility, well, then yeah, he should take responsibility for the fact that 1 in 3 women in America lives in a Trump abortion ban state. 2022年6月，以保守派大法官占多数的美国联邦最高法院推翻了罗诉韦德案，由此各州政府有权自行对女性堕胎施加限制。舆论分析认为，特朗普大谈生育问题是为了吸引更多女性选民。今年8月，他就曾承诺，如果当选，政府将承担人工受孕的费用。对此，哈里斯表示，鉴于特朗普在堕胎议题上的立场，民众不应该在女性生育有关的问题上相信他。另据16号披露的最新数据，哈里斯第3季度竞选筹款吸金数超过特朗普5亿美元。哈里斯竞选团队和相关组织共筹款8.7亿美元，特朗普方面筹款3.66亿美元。美国联邦选举委员会网站公布的最新数据显示，2024年参选总统的全部竞选人共筹款约20.138亿美元，其中民主党人13.842亿美元，共和党人5.529亿美元。北约新任秘书长吕特在回答记者关于乌克兰入约的问题时态度模糊，表示乌克兰加入北约一事仍存在一些棘手问题。
know that many allies have bilateral security agreements with Ukraine. So all of this is basically building that bridge to NATO membership in the future. But the victory plan is not only about an invitation to become a member of NATO. 美国常驻北约代表朱利安娜·史密斯16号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北约关于邀请乌克兰加入的立场已经非常明确。今年夏季的北约峰会确认，乌克兰正走在成为北约成员国道路上，乌克兰将会成为北约的一员，但短期内不会向乌克兰发出邀请。北约将继续与乌方对话，讨论乌克兰继续向北约靠拢的方式。当地时间16号，数百名乌克兰人在首都基辅市中心举行集会，出席者包括士兵家属，他们的家人在俄乌战事中失踪或被俄罗斯俘虏。有参与者表示，情况随着战事持续变得越来越差，认为政府没有聆听他们的声音。Наших рідних, наших коханих, ми вже виснажені, ми робимо 2-3 роки все для того, щоб повернути, але, на жаль, нас не чують. І ситуація погіршується з кожним днем, полонених та зниклих безвісти стає більше. Ми бачимо... 对于泽连斯基提出的胜利计划，部分人认为作用不大，无法帮助乌克兰在战事中取胜，并表示前线战斗才是取胜的关键。Не сильно, вірю, що цей план перемоги нас так швидко наблизить до перемоги. Все тільки залежить від наших воїнів, які зараз роблять цю перемогу, і все роблять, докладають титанічних зусиль, щоб наблизити нашу перемогу. 有阵亡军人的遗属也出席了集会，部分人强烈反对与俄罗斯进行和谈。Укріпитися і накопичити знову сили, щоб знову піти на нас. Тобто якийсь інший вихід, я не знаю, який має тут вже бути вихід, тому що вже війна зайшла в тупік, тобто кінця краю немає, хлопців немає. 也有民众认为战事终将通过和谈作解，但在同俄罗斯谈判之前，乌克兰必须先获得国际社会的广泛支持。泽连斯基上周向英国首相斯塔默表示，在胜利计划中，守住俄库尔斯克占领区是关键部分，但这一目标已经越来越难实现。还有批评声音认为，乌军越境攻击是军事冒险，因为这导致其境内的防线陷入空虚，进攻带来的风险超过了收益。智库机构美国昆西国家事务研究所主任乔治·贝比表示，库尔斯克行动看起来已经是一个失误。